盘点娱乐圈里活得清醒的明星，对于谈恋爱这件事儿，肖战的领悟是十分到位的。妈妈，我现在谈恋爱就等于失业啊！失业啊！好实在的偶像，好实在的偶像，这么实在了。同样被这样问的还有赵小棠，她的回答也是十分现实了。妹妹，你单身的快乐是什么？我有选择吗？我快不快乐有意义吗？没有意义，我没有选择，我必须单身，必须单身。哈哈，这就是爱豆的自觉吗？张雨剑被问到打游戏会不会口吐芬芳时，这是让后期提前下班了吗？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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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哔，反正效果都一样，你们也不用剪。面对记者吐槽他表情少时，又一次被张雨剑秀到了。你真的平常的表情就是这么少的吗？还是说今天比较累？好家伙，是真的敢说呀。而黄子韬直接化身咆哮帝，硬核劝粉丝分手。男朋友出轨怎么样？直接分手啊，这种出轨你还问我？直接分。哎，你出轨了，我不要你了，你滚吧，我向你敬礼，死路，再见。大方一点，人都出轨了，你跟他在一块干什么？有点志气行不行？永远不要吃回头草。女朋友出轨怎么办？女朋友出轨也再见啊，这不一样吗？男女平等，知道吗？谁出轨了就再见呗。我跟你说，永远不要觉得你失恋了、分手了是怎么样的，很悲伤的一件事。你不要永远沉溺在这个分手跟失恋的情感当中。我告诉你，你的一个手上拎着一个垃圾，你不把这个垃圾扔了，你怎么去拿新的东西？你告诉我，你都已经分手失恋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去想你的旧恋？你一定要是往新的目标、新的未来、新的人去遇见，遇见对的人，有个新的生活的开始，让自己充满新的一天，每一天都是，每天开开心心的跟新的人在一起，不好吗？懂我意思吗？我们向你们敬礼。这架势多害怕，你要吃了镜头。